今天我要开始猛攻了。本期视频挑战使用一把极品大龙钢筋拿下实验基地，并且1000万撤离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知道2个知识点。第一是钢筋不仅射速极快，而且秒伤也是所有枪械中最高的一把，简直就是7套绞肉机。第二是钢筋搭配上铁爪阵营和精致空心枪机，这3个词条稳定性和伤害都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。OK 啊，这把也是单排实验基地直接猛攻。涨了这么多了，给没用的主播点个关注吧，还差5天就破110万了。现在关注了以后就是老粉了，评论区留下你们的 ID， 我会去添加的。在这里祝大家金龙开到手软。接下来看我如何使用一把钢筋拿下实验基地，并且1000万撤离。导演上 BGM。